OK，我们来看看这个在中国突然爆红的 AI OpenCloud。你最近可能听过中国网友在说养龙虾，但这可不是真的在养海鲜哦。其实啊，养龙虾是在说安装一个叫 OpenCloud 的 AI。你看 logo 就是只龙虾。这软体红的有多快？几个月就从开源专案变成网络爆款了。那 OpenCloud 到底是什么？它就像你的个人 AI 特助，真的能帮你做事。厉害的是，收发信、订机票、管社群，它都能自己搞定。所以大家才说，这 AI 是真的能干活，不只是陪你聊天而已。因为太红了，连云端平台都有一键安装服务，让大家轻松养龙虾。不过，这么强大的功能，总是要付出点代价的，对吧？果然，中国官方在3月10号就发出警告了。我们来看看内容。官方警告说，它的预设安全设定极其脆弱，这就是问题所在。啊，那为什么会这么脆弱呢？问题就出在它的权限。为了帮你做事，它需要很高的权限，这也等于是开了个后门。你看，给它越多权限，风险就越大，资料被偷、账号被盗都有可能。只要骇客找到漏洞，它就能完全控制你的电脑，就像变成你一样。举个例子，你只要叫它读一个网页，你电脑里的机密可能就被偷了。那该怎么办？还好，官方警告里有给出一些保护自己的方法。最重要的就是马上限制住它的权限，特别是处理敏感资料时。这件事也让我们思考，AI 越强大，我们的风险是不是就一定越高？